你好，我是杰毅，欢迎来到静波档案。你听说过法拍房吗？当你买到一个异常便宜的法拍房时，会不会觉得赚到了呢？但午夜你在家中睡觉，没来由的闻到一阵腐臭，循着味道，你找到了房子便宜的原因。今天我们要讲的这一起案件呢，发生在马来西亚。许久无人居住的房屋，包裹在黑色塑料袋中的碎块，消失了的皮肤，跨越新加坡和马来西亚两个国家的案件，以及复杂的社会关系。案发现场处处透露着怪异，这就是马来西亚凶宅冰箱案。2007年7月29日下午3点，马来西亚吉隆坡普吉加拉2路满家乐高级共管公寓19楼，一名年轻男子拎着拖把清洁剂走进了公寓。他叫小张，是一位居住在吉隆坡的华裔。不久之前呢，他花了40多万令吉拍下了这里的一个公寓，价格算得上非常划算了。乐滋滋的他拿着钥匙，心想着自己终于可以在这个城市安家了。之前这个房子呢，有其他人居住过，里面还有屋主留下的行李，所以他买了一些打扫用具，并且叫来了一些亲朋好友，准备把新家好好清理一下，然后在家里头吃一顿火锅大餐，暖暖房。公寓的门被打开，里面果然是一片狼藉，到处都是散落的垃圾箱，还有一阵阵扑面而来的腐臭味。自己的亲友们去收拾旁边的垃圾箱，小张的目光呢，则落在了屋子角落的那台废弃冰箱上。冰箱用胶带紧紧粘住，源源不断散发着臭味，应该是有东西放里面忘记清理了。据说房屋的主人离开这里已经很久了，食物早就该腐烂了吧，怪不得屋里这么难闻。小张拿工具将胶带剪断，冰箱门终于被打开了，里面塞得满满当当的，东西用一个个黑色塑料袋包裹着，扔在冰箱里。隔着黑色塑料袋看得并不真切，似乎是一些已经腐烂的肉。小张将塑料袋拿出来，其中一个塑料袋里的东西摸上去有些怪异，不像是肉切成长条的形状，反而圆圆的。他感觉分量还不轻，像个西瓜。本打算直接抛到垃圾桶，却发现细沟处伸出了几缕黑色的头发，里面究竟是什么呢？出于好奇，他将塑料袋打开，伴随着里面的东西呈现出来，小张瞬间瞪大了双眼，惊叫出声。塑料袋里装着的是一个已经变形了的头，面目全非，散发着阵阵臭味。他立刻拨打了报警电话。很快警方赶到现场调查，案发现场的冰箱中一共找到了5个塑料袋，里面装的都是破碎的身体。很快法医赶来现场，身体被带去吉隆坡中央医院进行检测。十五杯警区主任助理苏莱曼是主要负责调查此次事件的警官。在住宅区发生了如此恶劣的命案，凶手将被害人谋害之后，将其身体存放在家里的冰箱中。案件一出，媒体争相报道，造成了巨大的社会影响，甚至引发了吉隆坡刑事调查主任邱振华下场，亲自监督案件的侦查。苏莱曼警官一时之间面临着巨大的社会压力，调查出案件的始末成为了当务之急。警员们连夜在案发现场展开细致的搜寻。苏莱曼警官猜测，案件的发生和这栋房子之前的拥有者脱不开关系。第一呢，腐烂如此严重，案件发生应该有一段时间了，可是在这个期间没有人发现身体，也没有人报案，也就是说在这个期间呢，房子是无人居住的状态。那么最后待在这个房子里的人就成为了最可疑的人。第二，害人后将物证藏在自己熟悉的地方，也是凶手常用的策略。警方在案发现场找到了一张复印的驾驶执照，这个驾驶证属于一名来自沙拉越的女郎诺拉加威。经过其他警员的调查证实，这个公寓的注册者也是这位名叫诺拉加威的女性，她是公寓的居住者，应该也就是冰箱中的受害人吧。那么究竟是谁冲进了她的家中，将其谋害了呢？确认了死者身份，接下来就是要从她的社会关系入手，展开探查了。苏莱曼警官在公寓里找到了诺拉的照片，上面是一张合照，她和一个穿着打扮很像空姐的女生一起拍的照片，两个人看上去有一定的年龄差距。就在警方准备深入调查之时，法医传来初步检测消息，冰箱中的身体是成年男性。这一消息宛如晴天霹雳，
也就是说，一开始的侦查方向是错误的，他们甚至搞错了死者的身份。那么这个名叫诺拉的女生是谁呢？她的房间里又为什么会藏着一具男性身体呢？接二连三的疑点出现了。第一个疑点是遇害的时间，在案发现场找到的身体部位呢，已经高度腐败，就连身上的虫子都已经腐坏。法医估计其被害的时间至少超过了3个月，甚至可能超过了1年，因为是在冰箱中发现的。按照正常的逻辑，凶手将身体部位放到冰箱里，应该就是为了延缓其腐烂，来拖长自己罪行被发现的时间。无法确认离世时间，也就意味不能将凶手锁定在房间原先的拥有者身上，因为也可能是其他人得知这里无人居住，在将人谋害之后，偷偷把身体藏匿在这里。第二个疑点在于寻找到并不是完整的身体，身体内部件已经不知所踪。更令人毛骨悚然的是，皮肤呢也被人刻意剥开后丢掉，那些往往能够指向关键性证据的身体部位都已经被凶手清空了。第三个疑点，身体腐败程度过于严重，已经达到了面目全非的地步，根本无法判定死亡的原因。这场谋害案最大的问题也浮出了水面，被害者究竟是谁呢？苏莱曼警官没能在房间里找到任何能够指向男性身份的线索，他调查了吉隆坡当地的失踪记录，发现也没有相关报案。看来这场案件唯一能找到的关键人物就是这个名叫诺拉的女人了。经过调查后发现，诺拉最后的住址是首邦市。他隐隐有预感，也许找到了诺拉，一切的疑问都能迎刃而解。可是苏莱曼警官怎么都没想到，自己会以这样的形式看到这个名叫诺拉的女人。7月30日下午1点，也就是身体被发现的第2天，诺拉竟然带着律师来到了警局自首了。诺拉今年33岁，她的母亲是一位华裔，在航空公司工作，而她本身呢，在电脑公司上班。苏莱曼警官在现场看到的合照就是属于这对母女。而令苏莱曼警官焦头烂额的死者名叫吴玉成，来自新加坡，是一位商人。之所以苏莱曼警官没能在吉隆坡当地查到他的失踪报案，是因为他的家人们都在新加坡。在他失踪后的3个月，他的家人选择了报案。他之所以会出现在诺拉的家中，是因为2个人是夫妻关系。他在2005年搬来了案发住宅，和诺拉过上了同居生活。诺拉的叙述让苏莱曼警官之前的疑问得到了解答。可是伴随着诺拉的自首，苏莱曼警官心中升起了无法言说的怪异感。从处理手法来说，凶手应该是一个心思缜密且非常擅长掩藏的人，就是不想被人发现。可是为什么在事件发生的第2天，在一切能够指向其凶手身份的线索都没能找到时，就急匆匆赶来警局自首呢？苏莱曼警官对诺拉展开了长达6个小时的盘问。诺拉声称自己是在报纸上看到了有关案件的新闻，才匆匆赶来自首。在她的回忆里，案发过程是这样的：诺拉在婚后和丈夫吴玉成的感情并不好，她有了一个情妇，陷入了3个人纠葛的感情状态中。情妇出于嫉妒呢，将自己的丈夫吴玉成谋害，放到了冰箱里。对于前夫谋害了丈夫的事情，诺拉一无所知，她一直以为丈夫下落不明，作案能力和作案动机都符合，但提及情妇的身份时，诺拉却三缄其口。而且诺拉的供述根本不符合正常的逻辑。如果丈夫失踪，哪怕感情再不好，都会选择去报案或者试图寻找。诺拉根本没有这样的行为。而且她作为生活在房间里的人，冰箱里放了这么多的身体，她怎么会一无所知呢？之后侦查的方向更是出乎了警官的预料。诺拉刚开始说这场案件有第3个人情妇的出现，当苏莱曼警官询问他凶器时，他像是被刺激了一样，立刻翻改了口供。他又改口声称是自己一个人独立谋害了丈夫吴玉成，之后将其一部分扔到了公共垃圾站，一部分扔进了冰箱里。在房间住了几个月之后，才搬到了母亲家。搬去母亲家之后呢，他没有再交房贷以及屋子的水电费，于是房屋被回收重新拍卖，才有了案件被戳破的结果。听了诺拉最终的供述，苏莱曼警官表示怀疑。首先呢，她为什么要谋害自己的丈夫呢？2个人之间究竟有什么不为人知的过往？其次呢，
一个手无缚鸡之力的女性，她究竟是怎么做到将一位壮年男子谋害之后，独自一人完成如此复杂漫长的切割和丢弃过程呢？作为案件唯一的突破口，诺拉又反复反攻，让案件的侦查越发扑朔迷离。苏莱曼成功取得了与吴玉成家属的联系，拿到了其家属的血液，在进行 DNA 检验后，确认死者就是诺拉口中所说的吴玉成。至少死者的身份被确认，这一通审讯呢，也不算毫无收获。诺拉的代表律师马永贵建议警方将诺拉送往医院接受精神检查。8月6日，口头保释成功，他离开了警察局。眼看着在诺拉身上能够得到的线索太少，苏莱曼警官决定再去一次案发现场。这一次他改变了调查方向，有了新的收获。苏莱曼警官在案发现场发现门上有被重物击打过的痕迹，所以案发那天屋内的人应该产生了争执，而桌子又被推动过，上面东西凌乱不堪。这也佐证了苏莱曼警官的猜测。卧室的床上被褥被人用刀割开，染了很多红迹。与此同时，墙壁上还有一些喷溅性红迹。苏莱曼警官还在房间里找到了一些疑似是凶器的利器，所以他推测吴玉成应该是被利器伤害，最终因为失血过多离世。而卧室的床很可能就是第一案发现场。就在这时，他收到了一则新的线索。根据诺拉的父亲透露，诺拉和吴玉成的婚姻一直都是不被认可和祝福的。一开始，诺拉的父亲就觉得吴玉成很不可靠，不认同他们两个人在一起。但是诺拉一意孤行，坚持和吴玉成结婚。同居之后，吴玉成对待诺拉的态度大转变，从原先的温柔体贴变得暴躁易怒，常常对她拳脚相加，两人关系也急速恶化。苏莱曼警官联想到，审讯的警员曾透露过，诺拉声称自己花了72个小时处理吴玉成的身体，他忽然将一切线索都串到了一起。根据这些线索呢，他模拟出了案发过程是这样的：吴玉成常常家暴诺拉，忍无可忍的诺拉本身就到了情绪崩溃的边缘。案发那天，吴玉成在殴打完他后，可能是喝醉了，躺在了床上，或者是睡着了。诺拉趁其不备，用家中的刀瞄准了吴玉成，剧烈的疼痛让吴玉成清醒过来，反抗挣扎中染红了床单，刀也不小心划破了被褥。但是伴随着伤口的剧痛，她也渐渐倒下了。劝丈夫离世后，她将丈夫身体装进了黑色塑料袋中，放进冰箱里，试图延缓身体腐败的时间。在家中待了几个月之后，诺拉无法继续忍受这种害了人的焦灼与痛苦，于是跑回了母亲家。房屋没人缴纳贷款以及水电费，自然被部门收回，重新拍卖，直到被冤大头小李买下，这一桩悲剧才重见天日。可这一切呢，都只是苏莱曼警官的猜测。案件侦查如火如荼地开展着，但是由于没有确切的凶器以及完整的身体，甚至连离世原因都无法被确认，所谓的情妇又让案件更加扑朔迷离。诺拉有替别人顶包的可能。直到现在，警方依然没能获取关键性证据，凶手始终无法确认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这起轰动全国的冰箱凶案也逐渐变成了一桩难解的命案。